等待并不漫长，未知不是恐惧，学会了解自己，活出永恒之美。我是 Bell 雨田，是一位创作歌手，我的音乐灵感来自周遭的人事物，透过感受喜怒哀乐写出心声。音乐感动了我，所以我希望我的音乐也可以感动他人。音乐路上有起有落，最大的敌人就是等待，等待灵感，等待机会，等待答案。但是等待不等于空虚，等待中学会坚持，学会不放弃梦想，甚至重新定义梦想，也更认识自己。从以前喜欢唱歌，到现在明白为什么唱歌，等待就不会漫长。每首歌都是一个故事，故事中你就是主角，由你来谱写自己的剧本。同时学会发掘美好，学会爱自己。最好的方式就是使用 Hard Lover Koji 系列，它的招牌成分 Koji 提取自日本发酵白米，富含天然保湿成分、氨基酸和维生素，能长时间保持肌肤水润，同时帮助修复肌肤细纹，增加光泽，保持弹润年轻。洗脸后用上 Hard Lover Koji Treatment Essence， 它能够深入肌肤内层进行滋润，并使后续的护肤品能够更轻易的被肌肤吸收，让我的肌肤感觉美好，更享受等待的过程。还是这样，还是这样，谁又知道又是苦。我们穷尽一生寻找美好，等待也是其中过程，而永恒之美就像是一首有故事的好歌，一首能够牵动人心，能够温暖人们的歌。